还要带您关心，又传出了饲主虐待动物的事件。在新北市，有一位长相甜美的李姓女子，居然是拿发圈绑住小狗狗的前脚，导致她的双脚坏死，只能截肢，被网友痛骂围剿。另外呢，在台南也有饲主用机车拖狗散步，让小狗血溅马路。来来，红贵宾某某跳上跳下，相当活泼好动。但仔细看，小狗前面的两只脚都被截肢，只能后腿行动。而害它变成这样的，就是这位李姓正妹。去年十二月，因为小狗损坏家具，她一气之下拿发圈绑住小狗的两只前肢，造成它双脚坏死，必须截肢。这样的残忍行为也让网友痛骂正妹实在太残忍。动物保护法会给她做约谈，啊，后续因为她是虐待致残，最高可以到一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其实李姓女子的哥哥帮忙护航，但还是被网友围剿，还可能因为一时疏忽吃上牢饭。无独有偶，在台南也出现了虐狗恶主人。嘴里说是散步，但有图有真相。他绑住小狗骑机车拖行，小狗的脚部和屁股通通被磨破皮，地上满是血迹。台南市动保处人员也会介入调查。